Hello，欢迎来到 Web3Go 频道。本期视频继续 Web3 营销工具介绍。本期视频要介绍的是 Link 3。与之前介绍的任务型工具不同 ，Link 3侧重在 AMA 的营销。视频内容包括4个部分。第一部分，介绍 Link 3项目及产品。第二部分，介绍如何申请与认证。第三部分，介绍如何创建活动。第四部分，Link 3优劣势分析。第一部分，介绍 Link 3项目及产品。Link 3是 CyberConnect 团队打造的产品，团队基本都是 ABC。CyberConnect 涉足的是社交族谱，且于2022年5月就已宣布融资1500万美金。团队于2022年7月宣布推出 Link 3。最开始 Link 3的主要功能类似 Linktree， 也就是在同一个 profile 下面集成并展示所有项目方有关的链接，比如该项目的展示。随后在9月份推出 AMA 功能，号称 AMA 终结者平台。推出之后，因为是当时唯一的 AMA 营销平台，流量也确实非常猛，一场 AMA 的引流甚至可达到1000左右。后面陆陆续续推出抽奖、活动推荐等功能，其中有2个营销事件让 Link 3出圈。一个是2022年年底的年度活动，结合网站专门的活动页面以及多家知名项目联合，将项目方和用户充分调动。另外一个是2023年初与币安的黑客松活动，调动几十个项目与其用户进行投票，其中还宣布推出 Fan Club 激励项目，将 Link 3推向高潮。很多 KOL 都开始讨论并推荐。我们今天侧重在 AMA 功能介绍。我们结合网站来具体看下。首页是展示项目自身数据情况以及各种推荐位置 ，Post、Event、个体以及项目推荐。Event 部分就是展示 AMA 活动，按照不同分类进行排序。Mystery Box 就是 Link 3知名的盲盒奖励，目前 Floor Price 是 0.37 ETH， 限量1万个。近期还推出了碎片。Fan Club 可以理解成积分体系，里面详细展示对应积分规则。Link 3的项目及产品大概情况就是如此。据说估值3亿美金，可能在5、6月份发币，有望成为社交赛道的龙头项目。第二部分，介绍如何申请与认证。Link 3针对项目方的 Dashboard， 最开始采用邀请制，需要使用邀请码，目前已经完全对外开放。登录网站连接地址后点击 Create， 会看到邀请码按钮，直接跳过点击 Continue， 然后填写项目信息。有2个必要操作：官方推特验证以及邮箱验证。在官方审核通过之前，无法发布活动。注意查看邮箱跟进是否通过认证申请。Link 3没有公布具体的认证标准。介绍如何创建 AMA 活动。进入到 Dashboard， 看到左边的 Event 部分，点击 Create Event。海报部分可以选择用里面的模板快速制作，也可以上传设计师制作的海报。然后左边设置 AMA 具体详情，其中如果是 Discord 中的 AMA， 需要邀请 Bot 进群协助验证。注意设置 Speaker 信息的时候，如果是要使用推特 Handle，一定要点击对应下面匹配到的 handle 才能保存成功。此部分是必须信息的设置，另外有可选信息看是否要进行设置。这部分信息主要是为了丰富 AMA 内容。Event Info 下面设置 AMA 的语言、主题、详情。Event Recap 下面概述 AMA 的大概内容，然后看是否要提供奖励。奖励可以是 NFT， 也可是抽奖。NFT 可以直接用模板制作，仅支持 BNB Chain 的 Mint， 用户需要支持 DSC 来 Mint， 然后可以设置要求用户最多在 AMA 的停留时长，必须至少达到这个条件才可以 Mint。抽奖部分只支持稳定币类型，并且要提前将奖励存入置顶账户。AMA 结束用系统会自动派发给用户。据观察，目前 Link 3的流量比最开始有一定下降。目前大部分是200左右的流量了。第4部分 ，Link 3优劣势分析。
Link 3整体基本无可挑剔，毕竟是 AMA 工具中的王者，还是社交赛道的龙头项目，整体体验特别流畅，即使是新手，不看教程也可以顺利完成活动创建。平台的运营和策划能力也特别强，几大事件营销让 Link 3顺利出圈。唯一的遗憾可能是，对新项目而言，如果要通过 AMA 营销来实现社区增长，可能难度很大。以上就是有关 Link 3的整体分享。如果觉得视频对你有用，记得订阅和点赞哦。